我不想成为你的负担，所以我走了，请别来找我。慢点儿，来，小心台阶。雷雨征，你没事吧？来，慢点儿。怎么样？哎，等会儿热毛巾擦擦。好像有点发烧。啊，有事吗？哎呦，烫了。哎呀，这得吃退烧药啊。段叔，你去拿药，我来照顾他。行行行行，哎呦。放心，我不走。雨正，雨正，我这么多年，你还记得我？你是我的孩子。只要看过一遍你的脸，听过一遍你的声音，妈妈就再也不会忘了。啊，你不要走，你留下来陪我。妈妈从来没有忘记过你，但是希望你以后能忘记我。雨正，你记着，忘记一个人是为了更好的爱另一个人。妈妈已经离开你了，可是她还在你身边。珍惜你身边的人，别等到分开的时候再后悔。雨正，别恨你爸爸。我们现在在一起了，很幸福，很快乐。你别惦记我们，妈妈要走了。啊！你要照顾好自己。啊！妈！汹涌的爱，
我已经离开了这座城市。这段时间，谢谢你照顾我的父亲，更感谢你能出现在我的生命之中。在你出现以前，我一直是一个人生活。那个时候，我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孤独，什么是寂寞，因为我根本就没有时间去思考。思考。秀苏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子琪，我好累啊，可是我怎么找都找不到的。雷雨正这一次真的消失了，他再也不会回来了。我得去找他。小苏，你听我一句劝，雷总既然选择离开，就是想一个人静一静。我们能做的就是现在留在这儿等他回来。你想想，他曾经为你做了那么多，就是希望你把工作室弄好，把梦想坚持下去，好好生活。如果你崩溃了，你觉得他还有希望吗？小苏，我们会一直陪着你的，一直陪到他回来。